烤羊肉，原来每个国家吃羊的方式差别这么大。日本人的吃法嘛，果然还是很装逼呢啊！不知不觉我们就迎来了凉爽的秋天。然后像我们这种电子榨菜的搬运工，在这种季节当然是以肉贴标。但感觉来日本这么久，烤牛肉、烤鸡肉、烤猪肉，我们还真没少吃。但是卖羊肉的店是真的少，太少了。啊，破音了，又到吃羊肉的日子。为什么日本人不吃羊肉啊？真的很无趣哎。今天我们选的店是在日本东京的新宿，又是这个混沌诞生的地方。胖企鹅。すげえ、6時半予約したので。他家可以吃到羊身上19个部位以上的肉，一开始会给一个计时器，说是每块肉只用烤10到20秒。虽然我们已经点了他们家最贵的那个套餐，但是我们现在还要点一点别的单品，我没取牙套，我发现。真胖。他们家的羊都是产自鹿儿岛和北海道，那有没有新疆的好吃呢？今天可以浅浅的对比一下。第一道大前菜是生拌羊肉加沙拉小拼盘，生拌，无语。这个生羊肉因为加了照烧料，进嘴之后没有什么膻味，感觉跟生马肉是一个味道。然后接下来这个环节来的有点快，活到150。好的，还是吃羊肉吧。今天的第一份拼盘是羊腿肉和羊羔肉还有羊舌。第一个先来羊宝宝，它吃起来的第一感觉是没有很羊哎，并没有那种很冲很膻的羊肉味，可能是因为小羊身上的肉就是又奶又软嫩，这大概就是年轻的味道。长得像内脏一样的羊腿肉，可能因为它是羊外腿的部位，就会有一点点筋，嚼起来很有韧劲，里面布满了经络，越嚼越有那个羊肉的香味。但是因为羊肉的脂肪含量比较低，瘦肉偏多，所以非常的适合干海交叠。我的六婆呢？我怀疑他们家这个料就是偷的六婆。蘸着辣椒面吃起来的羊肉有种国内的味道了。然后我们烤的时候，旁边的服务员一直在强调不要烤太久，羊肉烤太久就特柴，少烤一会儿保留住里面的肉汁，那样才会 Q 弹。而且烤羊肉并不会渗出很多油，四舍五入吃羊肉不会胖。最后烤一下厚切羊舌，蛮扎实的。羊舌外面吃起来比牛舌更紧实，但是里面又特别的软，它里面像那种炖了好几个小时的牛舌。哎，好怪的口感哦，茄子啊，就是没有任何调料的茄子。接下来是一盘切的巨好的菲力，它在烤盘上的时候我就有点咽口水了。烤熟之后在旁边的雪盐上面滚一圈，这个感觉特别的治愈。它这种特制的雪盐是那种不规则的片状，那个咸味非常淡，甚至有点奶香，用那股淡淡的奶咸味激发出肉的鲜味。我现在特想刨2口米饭，然后这一盘铺满的是低温调理的羊屁屁肉。官方吃法是蘸着芥末吃，但是它的味道又特别像成都街边卖的卤牛肉，那就是说卤味我们要蘸什么吃？哎，六婆呀，不是广告。你甚至还可以把这个卤味拿来烤一下，因为这一块肥肉比较多，烤一下之后那个油香简直扑鼻。好的，接下来是这个肋骨肩膀肉，这个部位带了一定的脂肪，但是烤了之后那个部位吃起来有点脆脆的，就吃起来很有弹性的脂肪，不油腻不松软，甚至还可以嚼一会儿。下一块是羊沙朗，就相当于是羊的里脊肉，我不是很喜欢那个肉，它就没什么油脂。下一口给到了我们的羊汉堡肉，这一口羊肉眉头紧皱，羊肉团子里面的汁水和油脂还是很丰富。他们家把羊肉打得特别细，它其实就是羊肉版的酱汁狮子头，还可以蘸一下生蛋黄咸酱油，就是味儿很浓，很想吃米饭，胖死我。然后吃一个羊心，话说羊心算羊杂吗？就稍稍烤一下之后那个口感特别细腻，甚至还有点鸡心的味道。果然那个羊膻味真的会让人很开心。最后收尾的是羊肉寿喜烧，果然是日本人开的店，好吃还是好吃的，但是羊肉的脂肪没有牛肉那么高，口感基本上就是靠鸡蛋的滑嫩来提升。甜品是冰淇淋，是一个猴子。总体来说他们家味道很好，膻味很足。鉴定完毕，但其实我个人还是更喜欢国内的做法。我现在立刻马上就想来一碗羊杂汤。阿基推荐指数8.5分，卡玩意儿，六婆万岁。寿喜烧，你们说日本最老的寿喜烧店它还在吗？这是一个疑问，但也是一个很值得寻找的答案。我操！所以我就去搜了，现在因特网上能找到最老的店在京都，我就知道又是哪儿，就是不管37、29、78、63，我们又花了2000块钱车票过来做慈善，就当满足这个夏天最后的好奇心。这家店叫寿喜锅啊，1864年就开了，比我们之前吃了1886年的还老。那个时候我差不多刚出生。它在京都的5大花街之一，仙斗町。我走在这条街上，我感觉我都老了20岁。它藏了大量的百年老店，这条街真的全是店，太爽了。废话说太多，但我就选说废话。すみません。7時予約したの量ですけど。我每次都会觉得这种全日式的装修私密性特别好，这种古朴的氛围感比东京的强多了，价格也非常的讲究。不说钱，说缘分的缘，一盘肉8500元，前菜是一个芝麻豆腐，就这个东西在京都特别流行，属实开胃，特别的滑嫩，甚至像鸡蛋羹。然后就没有那些无食包进的前菜了，直接开始做锅，先是一块牛油润一下，然后撒上白砂糖，非常关西的做法。然后在白砂糖还没有化开的时候铺上牛肉 ，A5 的和牛就是一个大，煎一下之后再倒入酱汁，听着锅从滋啦滋啦的声音变成了咕噜咕噜的声音，看着和牛从红白相间变成了棕色，看着我从110斤变到了130斤。然后我们开始搅鸡蛋，真是肉汁大，一口吃不下。我发现这个蛋液的作用不仅是让它变得更滑嫩，主要是给那个肉片降温。他们家的寿喜烧特别的清新，不会太甜腻。说着第一口不吃饭，但我还是没忍住。而且他们家的酱汁没有那么抢戏，所以更加突出了它和牛油脂的那个甜味儿。不愧是老店，非常好吃，就是有点费钱包。姐姐接下来会在锅里放魔芋丝、大葱还有豆腐，第2口下去仍然很满足。滑蛋牛肉和米饭太配了，温热的牛肉和蛋液混作一团，包裹着颗粒分明的米饭，难以抗拒的鲜嫩。再来一口， 2片滑牛让我刨了一整碗米饭。
饭。前面刚说完他们家8500元一盘，我们又追加了一份2片16000的和牛，来口和牛卷葱。我们先不卷葱根，卷那个绿色的葱叶，因为我觉得葱叶更有那个葱的味道，而且那个脆脆的口感包裹在寿喜烧里特别解腻。葱里面的甜还带一点辛辣。又想炫饭了。吃完之后继续煮菜，大葱、洋葱、小香菜，就这个锅越煮到后面就越清新。又是每次的固定环节。魔芋丝加蛋液还是那个滑溜溜的口感，想念起了那道东北名菜猪肉炖粉条。接下来换了一个蛋液，重新又加了一份肉。其实吃豆腐的时候也非常讲究，不能太老也不能太嫩，嚼起来特别的扎实。用和牛卷着它吃就很完美。外柔内刚好像不太合适。接下来是香菜，我发现香菜煮了之后就没有香菜那个味儿了，淡淡的香菜味配上和牛，像是火锅里面煮的茼蒿和肥牛。最后一片还原我们最原汁原味的。这一口真的太大了，但是也必须得塞一口米饭进嘴，不然这口和牛都没有灵魂。寿喜烧为什么可以这么好吃？餐后的甜品是一大牙哈密瓜，这东西在日本非常的昂贵，但它甜得来像打了糖水一样。总结一下就是他们家店是我吃过的寿喜烧里面性价比还比较高的，古朴的氛围，美丽的古街景，带朋友过来吃就是有品味有情调。阿基推荐指数9分，真好这家店。卡哇呀儿。我一直有个疑问，喜欢吃法餐的人到底是喜欢它什么？本人因为最近吃的太好，体重又成了上升趋势，所以又怀念起了以前做大冤种的时候。不对，是吃法餐的时候，而且法餐还没什么人看。终于又到吃法餐的日子了。今天吃的这家店位于东京的涩谷。涩谷是一个什么地方？就是那个在日剧里面经常能看到的地方，非常的乱，当然是乱花渐欲迷人眼的那个乱。它比较像成都的春熙路或者太古里。怎么又在说废话了？法国人不讲话，我们开始吧。6時半の2人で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装修非常有法国氛围感，但跟我们又有什么关系呢？这是一家以可持续为理念在做的餐厅说白了就装。我们点的还是他们家最贵的套餐，第一道菜造型有点好看，哪个可以吃哪个不能吃我们也不知道，但是我相中了这个马卡龙，其实还挺好吃，层次分明，外酥里软。下面这个一小杯像是果冻，上面放了2个小虾，它其实就是果冻包裹着芝士，口感非常奇妙。然后是一个法式薄饼，上面搭配了一点肉末和一些草，这种菜一般分量小到尝不出什么味儿，不过还好这种高级法餐厅一般还会给你一个比较软的面包，而且这种法棍和面包可以无限加，就是说如果不要脸的话可以一直把他们家吃到破产。但它这个烤的软面包是真的很好，它有一股淡淡的奶香和酵母的味道，涂上一大坨黄油，比刚才的前菜还好吃。接下来切入正题，就是在法餐店里面摆盘越精致的菜，你越不知道它是什么菜，那非常的可持续，大自然的味道。它这个底下的薄片吃起来像饼干，上面是几片黑松露，还有一小坨鹰嘴豆泥，旁边的玻璃杯里终于见到了今天的第一坨肉，给了好大一块鲍鱼啊。它把里面那个鲍鱼做得非常的软，然后这一整个小碗吃起来很像那个中华海草，就是酸酸甜甜，清爽开胃。然后是这家店的招牌菜，长得像鲷鱼烧，但是打开之后别有洞天，里面是一块煎的已经色泽诱人，饱和度拉满的香煎鹅肝，就是用叉子戳进去都感觉不到任何力道，牙齿一口咬下去，那个油水瞬间从每个细胞里面爆开，那个绵密的鹅肝带上一点稍微甜口的酱汁，甚至还吃出了红烧肉的感觉。油脂带来的快感指的就是这个了，但我还是更喜欢土豆泥配鹅肝，这2个口感绵密的东西配起来就是一绝。这个黑色的鱼我怀疑它就是纯装饰，搭配起来吃也没有任何的帮助。接下来是个很怪的菜，服务员说是要把碟子里面的菜放到杯子里就是说一顿操作猛如虎，评分只有2.5，果然装，还是得看法餐。然后这个菜我不敢讲太多荤蘑菇，它里面那个抄手怎么说呢？它的皮儿超级的厚，可能是法国人对中华料理的误解。下一个菜，服务员说它是美国热狗，但是它到了法国就自动缩小了，可能法国人的尺寸和美国人还是有点不一样的。然后龙虾端了上来今天的第一次心动，感觉终于有点不是只给名媛吃的东西了，其实还挺大一只的，肉质还是很紧实的，好像是和超市的不太一样。其实开始吃饭之前，服务员就已经把活虾拿到我面前给我看了一眼只是没拍到。它是甜辣的红酒风味，好吃，但就是没吃够。最后的主菜是一盘鹿肉，我的最爱，还是那股熟悉的介于山和心之间的味道，就是那个木头的药材味，那股木头的味道很明显，那个味道真的吃一次就上头了，可能是3分熟的样子，特粉嫩，然后中间的部分嚼起来特别细腻，还有旁边焦焦的玉米，非常的大自然。炭烤的玉米不用啃着吃，感觉好奢华。然后是吃芝士，它会让你先选几种，然后搭配着这个法棍片一块吃，就是我有点吃不来。然后就是法餐里面非常复杂的一个部分，最后的甜品，一般法餐的甜品分为3个菜，第一个豆腐冰淇淋，第2个桃子，第3个就是蛋糕，它们都巨甜，好的我们全部吃完了，就是没有吃饱，反正每次吃法餐都没吃饱，我们就当做了个慈善，减了个肥好了。垃圾推荐指数7分，好贵呀！我一直以为牛骨只有在四川才有，然后今天惊奇的发现，原来意大利人并不只会做披萨。
意式快餐可真好吃。果然梦华录里面说的是对的，东京不只是富贵迷人眼，还有这种热量的诱惑啊。虽然它里面说的是河南那个东京，我今天本来是在下北泽逛街，但我隔着玻璃都能看到师傅拿着披萨往火炉里面送。咱们就是说不吃还是人，没，不吃也可以。すみません、3名で予約はないです。他们家是今年新开的店，没用几天就成了下北泽的人气店。看着他们家的菜单，竟然有一丝感动。他们家的菜单看上去都好有食欲啊！他们家是做牛棒骨和披萨的意式居酒屋啊！身在草原心在汉，想念四川棒棒骨的第845天。而且他家是在你面前做披萨，我还是第一次目睹披萨从无到有的过程。它原来是这样摊开的呀！今天我们的第一个菜啊，像是用披萨的边角料做的磨牙棒，非常脆，有点拇指饼干那个意思。第二个菜是牛舌沙拉，哇，难吃啊！这也是可以说的吗？我发现我真的没有吃沙拉的命。你们说牛也要吃草，但为什么我吃了牛就不能算我吃了草呢？哎，不管。活到150，接下来是一碗巨香的菜，橄榄油炖的口蘑加香肠和鸡胗，旁边还配了一个小面包，肉眼可见的热量。先吃一口鸡胗，入口就是油，满满的橄榄香味，它已经渗透到鸡胗的每一个细胞里，感觉像是先用橄榄煮过再煎，保留着嚼头，然后口蘑加香肠，这一口吃到了橄榄里面煎的蒜末，果然一餐是最接近中国人口味的欧洲料理。再拿着面包蘸一下橄榄油，再搭配着香肠，它这个面包还有点韧劲，蘸着肉香和油香结合的汤汁，就是说太开胃了。我要想喷一点这个奶油在嘴巴里。然后就是这个了，牛髓芝士土豆泥，服务员会帮你把牛髓刮到芝士泥上面，它那个牛髓骚味特重，巨浓巨香。牛髓本来就有股奶香味，再加上芝士特带的那个奶香，它整个这盘菜就非常扑鼻。如果你喜欢那种牛奶的香味，就这个菜甚至很下饭。这个得再加一份。下一个是香煎鸡腿肉排，就是在切开鸡肉的时候，还是能感受到它煎得很嫩，整块看上去都油光发亮。一入口先是清新的迷迭香的味道，鸡肉的汁水确实很多，还有那种鸡皮煎的软脆的口感，再配了一口彩椒，它跟日式鸡排完全不一样。鸡排吃出了牛排的感觉，就是一点也不油腻哦。然后是重点，在我们面前刚烤好的玉米披萨，你们知道烤包谷的那个味道吗？就是它自带一股有味道的风，然后因为它是薄饼披萨，就不会拉丝，有点遗憾，但它真的很好吃，有一种奶油玉米浓汤的味道，润物细无声的奶甜，但是吃起来又会有一种美式披萨的厚实感。吃披萨可以最大程度的满足你。然后下一个菜，这个大骨头端上来的时候，什么呀？我一个疑问，这东西要怎么吃啊？服务员说这个是他们家的限定菜，我也没想到会是这个样子。它虽然很大，但它整个感觉烤的还是很软烂，拿叉子轻轻一扯就撕开了，凑近还能闻到表面的焦香，还有淋在上面橄榄油的香味。拎起来的时候，肥肉的油都在往下滴，骨头的肉是剔下来的，做成了卷卷肉烤的，肥肉的部分特多，甚至有点像在吃肥肠，而且它是撒的孜然，就像孜然肥肠一样。切开之后里面还是粉嫩的，哇，还是挺鲜嫩多汁的，甚至里面还有脆骨，嘎吱嘎吱的，太顶了。尝试着配了刚才的土豆泥吃，肉和蔬菜都有了，又可以活到150了。这边就是意外的好吃，我们现在加点菜。万万没想到，意大利人也吃生肉啊，不过是生的马肉，不难吃，但是也不怎么好吃，就是不如和牛，更像包子馅了。马肉有一种淡淡的草香，肉还是很嫩的，就是我不喜欢吃菜啊。真的吗？今天吃了猪牛鸡，最后再点一个羊，油炸羊肉球，看起来像可乐饼又像狮子头，下面是一层芝士土豆泥，羊肉末的膻味是最重的，而且它里面的肉打得很细，搭配着土豆泥还是挺过瘾的。他们家就非常的适合年轻人来，巨便宜，而且特过瘾。那个玉米披萨我是真的爱了，阿基推荐指数9分，哇，好高，卡玩意儿。烧鸟，每一次我来吃烧鸟的时候，评论区都会有人说，哇，你好有钱啊！但其实日式烧鸟是在日本非常平民化的一种美食，因为古代的日本根本就没什么可吃的，猪呀、牛啊、羊啊这些老百姓根本吃不起，然后不知道为什么鸡特别便宜所以烧鸟这种文化就在日本兴起了，直到现在。今天我们来吃的这家店，属实长度漫漫，我真的找了好久才找到。日本评分3.66，很优秀，但好像又没完全优秀啊？什么啊？又到了吃提灯的日子，咱们就说几经转折，终于在这片钢铁森林里面找到了它。西半球啊，西の量です3名。妈，废话说太多，我们开始吧。店里的氛围还是很装逼的。今天的第一口，它好像是一个寿司，但我不太确定。这一口下去，仿佛吃了一口在海里游泳的鸡，鲜还是很鲜的，毕竟有鱼子酱。我就在想，你们说古代人有吃过鱼子酱吗？咸中带一点点海的那个甜味。接下来是玉米浓汤，日本人特别喜欢在里面加芝士，然后是姜葱生鸡肉，搭配了一片美瞳，好怪哦。好了，在这些可以有但是没什么必要的菜之后，终于进入了今天的正题。第一个串儿鸡心管卷，
好绕口。这个部位好像平时没怎么吃过，一口下去那个血管里面是滋滋冒油。或许你们吃过那个九转大肠，里面那个油的味道就和它很像。看这个油光发亮的表面，这个就是真实的诱惑。脆的内脏卷着软的内脏，口感特别丰富。接下来是我们最爱的蔬菜虽然我不喜欢吃，但大家还是多吃比较好。好像是我的错觉，他们家每一串的分量好像都比较斯文，不是我抠，是我吃到现在根本没什么感觉。里面粉嫩半熟的鸡胸肉看着就很软弹，发挥依旧很好，进嘴之后那种龟苓膏的吃感，再搭配一点芥末和生姜，你就会发现好的烧鸟店有个特点，就算是鸡胸肉都可以嚼出油水。它上面那个芥末生姜其他有点辣。哇，接下来是这个，大家去吃烧鸟店不来一串我都会伤心。他们家这个鸡脖子肉串得整整齐齐的，咬下去的时候肉一点都不松散，每咀嚼一下都能感受到它的弹性，但就是有点油，特别是我最近都吃的太油了，爆了很多痘痘。一直都认为香菇适合拿来烤而不是拿来炖，因为它里面的汁水太多了。虽然我也不知道那个水是什么。接下来的这串我满脸的笑容就是对它最大的诚意。爆浆鸡肝，话不多说，先入为敬，它的口感和溏心蛋是一个道理，就是流心鸡肝，外面那圈烤的比较熟的部分就会绵软，它包裹着里面还是比较深的鸡肝液体，就是吃这个串是不需要牙齿的，用嘴唇和舌头就可以把它弄碎，滑溜溜的在嘴里像是含了一个果冻，真甜。下一位家里甜虾，这个绿色的我就不吃了，上面是一点调了味的鱼子酱。鸡肉丸永远是烧鸟里面最能满足肉欲的一块，你们永远可以相信加了脆骨和紫苏叶的鸡肉丸，因为它吃起来口感非常丰富，细腻的肉泥搭配嘎吱嘎吱的脆骨，紫苏叶更是激发了整串丸子的香气。然后是快乐小鸡翅，今天它不应该在千里，它应该在盘里。鸡翅非常幼小，不愧是鸡身上最难烤的一个部位，鸡皮的油脂特别丰腴，但又不会腻，里面那个紧实的鸡肉和炸出来的完全不一样，谁能拒绝充满炭火气息的烤鸡翅啊？那股焦焦的炭香太爽了。猝不及防，主食上场。第一碗先是酱油拉面，先来口汤，汤底用的是熬了8个小时的鸡汤，它好吃是好吃吧，但就是很没劲儿。我觉得吃烧鸟最后一定要吃亲子冻才行，米饭才能满足你最后的猪瘾。再来一口每家店都有的解腻萝卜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日本人统一把萝卜作为解腻的菜。鸡推荐指数8.5分，卡玩意儿。哎，对了，我的提灯呢？烤3层肉，在韩国一种非常流行的烤肉方式，虽然它其实就是烤五花肉，不过做法好像还是有那么一点不一样。正好最近很多评论说，为什么我在日本老拍那几种菜啊，非常的没劲。那主要是因为流量好，但是我们和牛确实是吃吐了。所以这个天气为什么不吃猪肉？猪真的很可爱。啊，那是我扯破汗的声音啊！终于到了吃猪肉的日子啊！和猪炸弹把热量都炸死了，所以它没办法长胖。猪肉用的是来自全球4个地方的名牌猪肉，应该不会太踩雷啊。はい、ちょっと早く着いた。现在5点不到，店里基本上没什么人。进店这个大大的火腿是用来炫富的吗？尝一尝，哎，帅哥切了火腿，但这个火腿意外的不怎么齁咸，嚼起来挺香，像猪肉脯。接着又是熟悉的茶碗蒸蛋，但他家这个是夏日冰凉版，熟悉的配方，熟悉的味道。今天的活到150空心菜，突然对四川的炝炒空心菜有个念的想。先来一片白花花的健康猪肉，它是孜然沙拉猪，用它卷着苦菊菜一块吃，6舍7入，基本没有热量，而且它应该很减肥吧。感觉可以活到160。别管，下个菜是日式炸猪排，炸的金黄，而且特厚实，那个猪油的味道闻着也很香，下嘴之后有脆有软，每咀嚼一下都会发出悦耳的酥脆。扎实的肉感顿时塞满了你的口腔，好装。最里面的部分有点像鱼肉的细嫩，又有点像鸡腿肉的滑嫩。下一个是酱油猪颈肉，一般猪颈肉不是用来烤的吗？像是泰料店那种烤的焦脆的特别带感，煮出来的就特别的软烂。怎么跟泰国餐厅美的不一样？我觉得酱油的要比盐煮的要更入味儿，带着一股淡淡的红烧味，有点像山东把子肉的调味。然后是猪肉蒸饺，里面馅儿的做法非常日式，紫苏叶、洋葱和猪肉，馅儿里面的汁水特多，咬下去就在往外流。饺子永远是最好吃的。未来烤肉环节，你们是喜欢自己烤还是服务员给你们烤？平生第一次，就是烤猪肉有人帮我们烤呀。不要小看这一盘哦，它里面有4种名牌猪肉，像这个看上去最肥的就是龙泉洞黑豚，是一种在日本流通率只有6%的猪肉，因为难养所以很贵。然后这个长条的是来自欧洲的贵族，它在整个日本只有1家养殖场。韩国烤肉都是这个样子。然后大家在烤这个肉的时候有个特点，就是有个这个盖焖的过程。你们懂这种一开盖，猪肉在烤盘油光发亮、色泽诱人的画面吗？先吃一口原味的日本猪，好久没吃猪肉，我真的是一口下去有一种被击中的感觉，肾上腺素飙升。来日本之后第一次吃烤猪肉，真好吃。肥肉的部分糯糯弹弹，瘦肉的部分有嚼头又不柴，挤爆脂肪的感觉真的很爽。这个欧洲贵族猪就是瘦肉比较多，虽然说越嚼越香，但是越嚼越累啊。猪还是肥一点比较好吃。猪肉就是又好吃又便宜，不要再吃和牛了，不要再吃和牛了，好吧？来
吃合猪吧，紫苏叶包的猪肉会更加解腻，加萝卜和芥末是一种日式吃法，简单来说就是装逼。然后这个是我最推荐的一种吃法，加葱。家人们，这个真的是太绝了，生葱就是甜中带一点辣，正好中和了猪肉化开的油脂。加葱，哇，巨好吃啊！这个我真的一口气炫了好几个，还可以蘸一点玫瑰盐搭配秋葵一块吃。我只能说，秋葵真的没什么用啊，嘴里依旧是淡淡的盐香和紧实的猪肉，但是仔细咀嚼这个欧洲猪之后，你还是能感受到那个萦绕在唇齿之间的猪腥味啊，褒义。然后这个是韩国紫苏叶，第一次吃，它居然是酸的。韩国人真的是什么东西都可以做成酸的，酸甜口味的合猪。杏鲍菇也是一种非常适合烤的蔬菜，趁着嘴里还有菇香，再吞一块肉。最后的主食是一碗肉末饭，油脂浸满了米粒，猪肉末和米饭搅拌在一块儿，其实有点像猪油拌饭，感觉他们家是真的有用心在做烤肉。阿吉推荐指数9分，非常的惊喜。卡玩意儿，大家都说人是铁饭是钢，一顿不吃饿得慌，所以没错，又到了吃米饭的日子。今天这家店有够神秘，没有指示牌，连个门面都没有。好黑啊！我也是在杂志上面看到的它，一家东京新进的怀石料理。今天依旧不用点菜，又是被安排好的一天。他们家的特色菜就是米饭，一开始会有5种米给你选择，我们也是第一次来，那就选这个最贵的吧，幻之米，非常的专。那我们开始吧。不愧是新晋怀石，前菜都非常的精致，像运动系法餐。第一个菜，冬瓜海胆海鳗，冬瓜已经煮得特别的软了，感觉80岁的爷爷拿掉假牙都可以吃。冬瓜好吃，海鳗吃起来还有点鲜甜，不过它整体的味道都很清淡，清新装逼的味道。这个是番茄芥末纯菜，该怎么形容这个味道呢？它像是有股奶味的鼻涕，但是又有一点淡淡的果酸味，不过也不难吃，就是越吃越饿。它的前菜好多啊，这个像东北的冻肉居然是甜的，里面还有个很大块的无花果果肉，吃起来冰冰的，有点像果冻。这一整盘的味道就是特别的夏天，爽口开胃。这一小坨是豌豆饭团，就是比较有嚼头的糯米饭，有点粘嘴。好饿，今天不是来干饭的吗？最后一碟的红薯也是甜的，总之吃出了五谷杂粮的感觉，都很清凉。接下来是刺身拼盘，第一口煎鱼不出意外的很腥，好腥，好喜欢。不过它这个咸腥味是特别的下饭。第二口金枪鱼我的最爱，他家的鱼肉还是挺鲜的，像果冻一样的金枪鱼。最后是鲷鱼，2片一块吃，豪华双层双倍肥嫩。我们的饭呢，仍然是前菜，真正的茶碗蒸蛋，它这个蒸蛋一进嘴就是浓浓的玉米味，好吃哦，淡淡的玉米甜味，可能还配上那些黄油或者芝士，主要就是他们家的菜太斯文了。接下来又是我们的活到150环节，满脸情愿的吃下了一碗蔬菜，我可真行。终于千呼万唤使出来一锅米饭，小心翼翼的揭开碗盖，静静细看，只给了你一口米饭，可能是怕你噎着吧。一旦接受了这种装逼的设定，不行，根本接受不了。表演一个空手吃白饭，他家这个最贵的米吃起来它有一种夹生的感觉，不过也有可能是它密度比较高，口感相对较硬，但它就是有股嘎吱嘎吱的咀嚼感。杯子里配的是鱼汤，趁米饭不注意一口喝了。这个金灿灿的非常像中国菜，它其实是萝卜丝，非常像国内的金丝饼。接下来服务员把锅端上来了，然后给我们每人盛一碗，然后周围那些满满当当的小碟子就是配菜，里面的烤鱼有一股浓浓的青椒味，这个是真的巨下饭。但是吃2口这个米饭之后，你会发现它有一股淡淡的酒香，然后它的烤鱼又自带油水，配上这个颗粒分明的米饭，这一口非常的绝。我本来想自己添饭的，结果非得大酱来。接着是厚蛋烧，它这个米饭慢慢的吃起来又像是小时候去外婆家那个土灶蒸的米饭，淡淡的烟火气。自己在这分析了这么多，会不会人家就直接用电饭煲煮的？再配上一点小银鱼，还有肉末，就吃起来特别的早餐。但是这么优秀的米饭怎么能少得了寿喜烧？他们家还真的有蛋液卷着和牛，再配上一口米饭，和牛的油脂，蛋液的滑嫩。它永远都是我长胖的理由。开启了刨饭模式，寿喜锅果然能激发出米饭最大的香气。以前好像还没有这么认真的吃过米饭，今天算是一个新认识，好吃。阿吉推荐指数8分。寿喜烧最早起源于日本的古早年代，但都过了几百年了，它为什么还这么受欢迎？又到了吃寿喜烧的日子。今天我们去的这家店，我自认为了天花板，因为它好像除了贵就没什么缺点了。这个一进店就是一如既往的日式浮夸装修，每桌都是独立包间。我猜来这儿吃饭的人多多少少都有点隐私，阿姨一般会跪在旁边把所有的菜都给你弄好，你啥也不用管，只用管好信用卡的额度就好了。他家的前菜依旧非常的精致，这个好像是山楂豆腐，吃起来酸酸甜甜的，一道滑嫩的饭前甜品。这个冬瓜鳗鱼还挺惊喜的，冬瓜那股淡淡的清甜反而降低了鳗鱼的存在感，在日本算最清淡的前菜了。再来一口苦瓜海葡萄，嘎吱嘎吱的口感。
话说南方人都吃过海葡萄吗？为什么我连海葡萄都没有吃过？第二盘前菜是刺身，有章鱼、金枪鱼和鲷鱼。今天不是吃寿司就直接跳过吧。然后就开始做寿喜烧了。第一盘是2片 A5 双酱，5200日元一片。他家的特点是每一片肉都会给你搭配不同的配菜，就是一肉多吃，特别讲究。我们的第一片就尝试一下包萝卜泥和豌豆苗吧。它这一片和牛真的太大了，你们知道第一口进去的口感是什么吗？就是一种直冲天灵盖的鲜甜，是那种肉类脂肪独特的甜味，超级的软。因为脂肪分布的特别均匀，入口就特别顺滑，再加上那个酱汁和萝卜泥的甜味，清甜而又收敛的味道。下一片是一块超大的里脊肉，这个我们还是跟蛋黄液一块吃，先用肉把它挤爆，然后再用你们的2颗小门牙轻轻的把肉分开。吃的时候就是一顿操作，往自己的嘴巴里面加 buff， 唇齿间这牛肉所过之处，处处留着和牛的香味。就这一口那个味道，就值回今天的门票钱了。用芦笋蘸着剩下的蛋液，有了没一瞬间觉得蔬菜里面都充满了肉香。我发现就是不管夏天有多热，吃寿喜烧还是香。接下来是锅里的蔬菜，其实这里面我最喜欢的是茄子，就是茄子这种特别吸汁儿的东西很适合寿喜烧，所以茄子不管是外面还是里面都特别香。要不然茄子肉末为什么那么下饭？它也要裹满蛋液，这样会更加嫩滑，一口下去满嘴爆甜汁，而且茄子的奶香也很浓。我现在就可以干4碗饭。是夏天的味道。接下来的一片是蛋液裹牛肉，裹萝卜泥，裹豌豆苗，吃法逐渐复杂，香味快了加倍。这一口下去就是爽滑中带着咀嚼感，肉香四溢，大快朵颐。说的就是这个。肉烧完之后就会在里面加一点乌冬面，它是在刚才和牛的油水里面煮的。取其精，它吃起来微微泛甜，就像是清汤杂下面最后2口的那个味道。面条里面浸满了肉香，就让我特别怀念成都的那个怪味面。接下来是没有人可以拒绝的寿喜烧配米饭，滑嫩黏糊的蛋液裹着热腾腾的米饭，到底是米饭升华了和牛的甜味，还是和牛让米饭变得更甜，都不重要了，刨就完了。哇，这个小火锅就非常像老北京涮羊肉，它这个吃的就是和牛最原本的味道。第一口我们就只卷一点葱，送进嘴里先是葱根的甜味儿，然后再是和牛雪花散开的味道，再来一片芝麻酱寿喜烧。我感觉北方人看到这个画面，嘴巴里面应该有味道了吧？虽然芝麻酱浓郁的香气已经把和牛的味道给盖住了，其实有点像东北麻辣拌，芝麻酱里加白糖，又鲜又甜。芝麻酱真的很爽。整体来说，虽然他们家确实有点贵，但是每一口都有特别好的体验。如果真想吃寿喜烧，选他们家应该没错，服务也特别到位。好了，RG推荐指数9分，嘎玩意儿。吃肉的时候为什么会很快乐？有人说好像是因为它能让我们大脑里的多巴胺和血清素快速的积聚，所以我们又找到了一个吃肉的新借口。好吃。在日本呢，吃肉有2个好地方，除了那种贵的要死的烤肉店以外，第2个就是居酒屋了。又到了吃居酒屋的日子，先是去吃一家牛舌专门店。牛舌这家店现在被日杂评为东京居酒屋 Top 10的第7名，店面越小味道越正，不知道在日本适不适用，而且只有晚上开门。你知道这家店有多挤吗？我们坐下来基本上就是人挨着人，菜单上面基本上就是各种牛舌的吃法，烤的、炖的、刺身的。在精准的选择过后，我们全标了一份，肯定吃了完哈。第一盘就是他们家的名物烂煮牛舌，它其实端上来的时候我还觉得它外貌普通，但是它的第一口真的很惊艳，超好吃。它这个牛舌切得很厚，但是超乎想象的软烂，用筷子都可以把它切开的那种。就是如果你牙不好，也不一定要吃地中海料理，这家店也可以满足你。压上，我估计这得炖了6、7个小时才能达到这种口感。上面撒了一点胡椒粉，微微辛香的味道点了睛，丰富了牛舌的口感。空吃的话可能会有点腻。搭配一点芥末，你可以一个人炫2盘，你甚至不用嚼它。烤牛舌就完全不一样了，这个口感特有韧劲，像烤鸡胗。它这个虽然没有那种高级烤肉店里面外国模特给你烤的那么好吃，但是它过瘾啊！它带着一股独特的木炭香气，肉感弹牙，像是舌尖肉的那种越嚼越香。配菜给的是卷心菜泡菜，一起吃像是在吃东北烤肉加酸菜，非常的地道。太绝了！牛舌挺好吃，但是还有更重要的是，来继续下一盘。然后这一盘是红酒牛舌，听起来就是满满的西洋风。这叫平价法餐吗？和风的红酒酱是在长时间的炖煮下，已经完全炖进了牛舌肉里面，配上一点黄芥末，红酒的香味会在你咬开牛舌的一瞬间漫到整个口腔。明明是炖煮的丝丝分明的牛舌，但是那种柔软的口感会有一瞬间让你以为在吃棉花糖，上下的牙齿一碰，牛舌就下来了，它已经没了，在我的嘴巴里面消失了它。还有这个面包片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啊，牛舌的肉汁配上红酒，再灌注到面包里面，有法餐那味儿了。这个面包都没跟上那个牛舌软。炖魔芋块也是超级入味儿，这个牛舌相对小块一点，它这个汤鲜的像那个翘脚牛肉的味道。我敢说用这个泡饭，我2口刨1碗，再撒上一点六婆，我真香。而且我特别喜欢汤底有魔芋，就像奶茶里面有一点珍珠和椰果一样，
它这个清煮的牛舌汤，莫名有种关东煮的感觉，里面有薄切的牛舌，还有豆腐和萝卜片，汤喝起来很清甜。哇，它就是日本家庭料理的味道，软嫩鲜甜的豆腐就很棒。最后的主食是烤饭团，就说古时候武士们上战场的时候，他们就会在兜里揣这个东西，但它其实并没有那么好吃，看上去像是外脆里嫩，但实际上是外焦里深。但这家店有一说一，我很喜欢，一家从昭和年间就一直专心做牛舌的小店，虽然店里有些挤，但是这种和谐的氛围就非常的适合下班之后和同事过来炫2盘。阿吉也真的很热情，喜欢这种传统居酒屋的氛围。阿吉推荐指数8分。卡回样，我一直想不通一个事儿，水饺这么好吃的东西，日本为什么那么少？于是我就在东京搜到了这家店。又到了吃中餐的日子啊！他们家现在非常的有名，因为他最近上了日本的米其林推荐榜。那么简单的概括一下，大概就是牛逼。すみません。中国語話せますか？啊，太好了！我跟你们也是一样，第一次吃个水饺都要预定。什么呀？因为他们家点酒的菜单。那这种武侠剧里面的册子真的超酷，好吗？我们2个把所有饺子都点了一份，放心吧，吃得完。第一个菜棒棒鸡，但这个和我在四川吃到的好像不太一样啊。红油的辣椒呢？它像是上海味道的棒棒鸡，麻酱味特别浓，吃起来的第一个感觉就是特香特甜。我这个川渝味还是想念红油香辣棒棒鸡。现在减脂餐又达标了。下个菜是皮蛋豆腐，感觉好像国内很多地方都有这个菜，这个好像还是一个福建的名菜。我不喝酒，我不抽烟，但是我吃皮蛋。皮蛋那股特殊的汽油香味和滑嫩的口感，超级下饭。想起了在四川经常吃雷椒皮蛋，要是有一点折耳根就好了。然后就是今天的第一盘饺子，煎饺，老板给它取名字叫滑饺子，摆的这种花的形状，还有我们中华的。它这个底盘煎的真的很漂亮，完美光滑的一个曲面。先来一个原味的，什么都不蘸，它这个一口下去里面是会真实爆油的，饺子的底部煎的脆脆的，其实就很像国内吃的锅贴。我一下不知道应该怎么形容饺子的好吃，但是就是一口回到家乡的感觉，里面有香菇、葱、木耳和猪肉，就像是3鲜馅儿的锅贴。接下来是一盘四川风的辣油饺子，每个饺子的上面都调好了熟油海椒和香菜，这个看着就很香。饺子一进嘴，最先感受到的就是辣子的香气。他们家的饺子皮真的很薄，里面就是最纯正的肉馅儿。为了突出辣油的香气，它那个辣油是泛甜的，太配饺子了，一口一个水饺太好炫了。突然好想吃粥水饺。接下来是这个，我真的头一次见豆腐水饺。朋友说他在东北经常吃这个，所以为什么南方不吃豆腐水饺？里面还是那种水豆腐，调味是微微带一点海鲜味，那辣油特别冲，不能添点盖，有点鲜虾鱼板面的味道。里面的豆腐甚至还能感到一点弹性，对，就是那个淡淡的海鲜味，再蘸一点熟油，真爽。第4盘是鲜菇虾仁，因为它皮很薄，你都能看到里面虾仁的形状，还是蛮大一个的。老规矩啊，第一口不蘸料，虾仁很新鲜，吃起来脆弹脆弹的，加上香菇的鲜味和这个又软又韧的口感，蘸个辣油香味加倍。我又想夸他们家这个辣油了，我感觉蘸那个都很好吃，就是那个。接着是一笼热腾腾的蒸饺，虽然它长得有点像馄饨，虽然它进嘴那个滚烫的油着实有点冒犯了。别人生菜包肉，我连白包饺子，最后再来个肉粽，里面包的是鸡肉，咸口的啊，这个和四川的是一个味儿。这还加了一点茄子。其实我今天莫名的有些感动，就是这种从小吃到大的东西，老板能把它从一个小店做到米其林推荐，而且走进他家还有一种特别温馨的深夜食堂感，就是感觉特别温暖。好啦，阿吉推荐指数9.5分，卡样。